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记得，才可以救台湾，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奖。好，我们的电视的观众朋友来外乡亲时代，大家好。咱今仔日咱甲王教授吼，咱要来讨论一个较严肃的问题啦。咱所知影讲咱这个阿辉伯啊吼，这个阮李校的校长吼，这几工啊离开咱去天白遐嘛吼。伊有一上爱迄首日本歌诶《千峰之歌》吼，讲恁毋通哭，毋通伫我诶梦中哭，讲我已经无伫遐，我已经化作一阵风啊，我嘛化作芳花啊，我嘛伫咧天顶做星星，伫遐咧看你，所以讲吼，恁毋通哭泣吼，毋通艰苦安尼，咱着按照即首歌诶迄个内容，咱慢慢啊去思考讲，咱虽然真少年，讲即个时代啦，为台湾拍拼甲安尼，人讲吼盖棺论定啦，有诶讲吼，若对阿辉伯啊足。感恩的人，足甘心的人，都伤心甲唔感觉。但是呢，伊迄、那个伊有诶吼，甲阿辉伯啊为敌诶吼，有去打着因诶耳头，挡着因诶路诶吼，嘛就惨嘛，就甲差不多啦吼。咱今仔咱甲王教授吼，因为伊是甲伊迄个年龄，常王教授若去演讲，咱校长吼，都咱阿辉伯啊坐伫台脚，都安尼嘛是看听伊开听伊演讲嘛。听到出神去安尼啦，所以讲咱王教授吼，伊甲阿辉伯啊，这个私交吼，嘛是足好诶，为少年甲老安尼嘛吼。好啦，咱今仔日吼，着由你吼来讲一寡这阿辉伯啊，这个过程，人是无十全十美，吼人嘛毋是绝对诶歹，甲绝对诶好安尼。尤其伫诶这个咱诶台湾诶这个险恶诶这个政治诶这个分水岭，阿辉伯啊有伊吼，伫这个。在咱这个过程内底吼，有伊徛在一边啦。好啦，咱就请你来吼，甲咱安尼甲阿辉伯啊笑脸者。好啦，这个阿辉伯当然是比我年纪大早十几岁吼，十七岁、十七八岁，我嘛八十啊，伊九十八，我八十一。但我这个34岁转来台湾的时阵，1970年转来台湾。迄个时阵，我的身份是联合国的官员，伫台湾国际劳工局，伫中国分局的特别助理。有这个业务的代志时，我捌去一个第一摆见到阿辉伯的时阵，我走去农委会，迄个时阵叫农副会，农业复兴委员会，都即卖，甲即卖也伫即个建国中学对面嘛。因当年是像哇，一个少年34岁少年，诶，受联合国官员来，当然，来请我讲几句话。迄时阵我第一摆，我真唔敢当当啦，嚯，这少年不敢当，嚯，都譬如讲蒋元枢咯，这李伯仁陆金世，隔壁最我的大老板哦，文化大学。鲁港研究所的董事长，我做董事，伊小弟嘛，底下做秘书长嘛，顶顶几下只，还佫美国人，几下个，底下去爬台顶去讲几句话，迄阵我开始熟悉咯，咱的李登辉总统，我迄个时阵就惊一个，哎呦，乃所有外省人内面，佫有一个台湾人。迄是我第一点的一个印象，因为迄个时阵我来往，都差不多无台湾人嘛。迄个时阵经过甲74年，迄度啊等甲蒋经国80年差不多左右，才开始有吹台青这个制度呢。无以前是吧？对，无以前迄绝对是少数的人，少数中的少数内面无要进行这个迄个时阵的选举，嘛无这个是部分的国会议员的选举嘛，
顶顶安尼是100%少数的人无经过民主的这个程序来统治台湾呢。迄个时阵是高压的政治，迄个时阵是反共的政治，迄个时阵是一定是服从领袖的政治，迄个时阵绝对是对中国来个台湾，台湾人讲伊是突然来台湾嘛，啊，伊是感觉伊从武力来控制台湾嘛，所以如果美国你个支持，伊阵世界冷战已经发生了嘛。所以伊感觉伊是统治者，啊，所以伊到底诶咩啊？伊是用美国第二次世界大战的这联军的总司令、的负责人，就是麦克阿瑟的命令来代表联军来接受台湾这项事实，接受台湾来接受。唔是接受台，唔是要成立中华民国哦，是中华民国派人，咩啊派胡应钦来接收这个台湾，暂时来接收。伊的任务，胡应钦的任务，甲胡志明在越南同款。中麦克阿瑟嘛是派叫中国人派人嘛，对一个大概胡琏的这人去。后来去接受日本人提这个官，行这个中华民国。中华民国到时胡志明敢那半年以后来，后来胡志明多谢啊，中华民国的这个将军呐，啊，恁来多谢恁来接收啊，刷落去这个顶顶替我接收，这个社会秩序下面拢讲好些，多谢啊，请走。但是中华民国来的时阵，不能就发生咩啊？就发生这汉奸等等，这些代志就乱。所以，伊就为了伊家己的生存，家己的对手，迄个时阵，中国大陆已经发生国共两个党咧抢这个大位啊呢。所以，在台湾才发生二二八的这个代志。所以，国共都逃回来，因这个来遮的时阵。这阵统治者也是高高在上，真少数的人来统治这个台湾。这甲过去中国人汉人叫晚清17世纪的时阵，晚清的17世纪初叫晚清统治，拢拢同款。所谓在中国大陆大部分的一届汉人，差不多拢全部啦。包括到尾来1683年，叫晚清政府收起的台湾，那是拢是满洲人的奴隶呢。咱顶摆拢讲过，奴才呢，满洲人无吃头路，几万人都来统治统治的，是，是这款的身份呢。所以这阵外省人。当然，内面有好人哦。那无好人，台湾要啊，还是李登辉要啊？诶，这个台湾的民主政治要安怎来推动？绝对有好人。十心都无够死。是，绝对诶，人真侪。咱下摆若有机会咧，一个我单独，咱熟悉的人，一个我有影真感动。无这阵人，你过去的这个中华的台湾的拼啊拼拼叫。海外遐咧哀哀叫，嘛是拍拼到要死啊！要哪会可能成功？无这阵人，但是基本上大诶，这个结构也是这阵这个制度，这结构这个这制度是少数诶，这个官人个手头有军官、有特官、有这个。有武官，有教育官，有一切管理的这阵少数人来给你统治。啊，当然，这就是咱讲军公交特，党政军特，公交的这物件。
所以这物件即卖嘛是咩啊？就是变作含混的上基础的物件嘛。这个人当然是无爱改进嘛，伊过去伊是小数。即卖马哥，马哥还佫改臭样嘞，改臭臭。啊，这个人就是违反一点大问题。尾啊，温州人去哦，孙中山革命以后呢，有温州人真侪人，因为读较袂拄好，啊，想袂好势，也感觉伊是特权的，所以发生真不幸的代志。嘿，你台湾有差不多，我亲身就知影，差不多两摆，但人已经挡袂掉啊。第一摆是美丽岛事件，啊，都明明无代志，奈变安尼。第二摆。民进党要阻挡，迄个宣东我要阻挡，那大家讲啊，那国叫抓紧嘞，我大家都无路通走啊，无路通走嘛，啊，像家己的家乡就无办法和平解决，无大家拉落去嘛。这去问，1980年的时阵，在美国有一群咱的留学生啊，我会记啦，迄个时阵的。柯信良先生当年又为了这个规定，苗栗县的规定的代志走路，啊，通关走路走去美国，伊嘛是参加落去嘛。到尾啊，都和平，都是咩啊？是毋是安怎？就是这历史，因为我个人无参与在内面。但是1980年的时阵，我伫美国，我嘛大胆。去甲我的同窗柯信良先生，大家来讨论。阮两个看法也是无啥共款，我感觉咧台湾卖唔通啦，无这个必要，搁看啦。啊，到尾也就是大家拍拼嘛。啊，我嘛感觉我尽了了一寡力。尾啊，这个蒋经国开始开放公开，因为伊无要信公。七点人，哦，你都知影，都这七点人啊，那好天顶啊，你啊，安尼和平游行啊，为了世界人权等等安尼是，一就是这原因，就是特务甲欺骗嘛。台湾的特务这个系统，无甲讲这是代志，这是话嘛。所以，伊可能伊是受共产党教育大汉的嘛，啊，所以一心当咧斗争嘛，伊嘛无迄个时阵，1980世界知识的水准嘛，讲较歹听啥呢？因为蒋经国甲蒋介石，我因为太悬咧，我徛在我过去的这个身份。过去的动作也无办法见，但伊拼的人有真侪好人，我有见面，佫真熟。啊，所以大家可能无啥知，我这个人嫌上海话会晓讲，四川话还会晓讲，毋是广东话，毋是讲到像你安尼，但讲落去绝对你就是我是遐的人。你当我甲拍电话，计是讲你是惯性的。啊，就是安尼先，我细汉就安尼。迄是过去来就卖再出来啦。所以有这个机会内面，我嘛因为也要讲因的话，刷到北京话，搁讲到到底，我也算袂歹。我算我绝对是全台湾前五名的，我有这个自信。啊，光喙齿啊，啥物黑顶顶啊，咪是，我用真侪功夫落去。啊，所以，互我较真顺利，甲即阵通知者安尼在斗阵在来往，但是我无做通知者下骹急救的任何的官位无，佮是尾啊，才做六年的大赛，迄是尾啊，但大赛拢是独立的嘛，各位也知。啊，所以第一项代志就是。要讲讲到这阵，所以你甲想看卖，我要来讲这个，你呢？到尾啊，我徛在我的这個美国美元基金的身份，就是亚洲基金会，我是台湾的执行长，哦。啊，这個、基金会在亚太地区17个国家拢分处分会，我是台湾分会的执行长。啊，所以以这个
哇，美国人的身份，还是美国机关的身份，你甲台湾的政府、甲非政府团体咧来往，所以拢是徛的，哦，当然，遮大家老前辈啊，对我是真照顾啦。遮大官有影内面，我看到真侪好人，但是这个体制是根本是外来殖民体制，这是绝对毋庸置疑的啦。这点都讲不清，人甲人内面当然好人嘛，好人真侪，但是这个制度就是要。完全的少数，完全也要统治你所谓规，迄个时阵差不多，到尾才四亿个只汉人奴才嘛。所以台湾人对因的眼中，实际上对真对因的只一寡官，就像即卖人叫做高等外省人还是深人？高级外省人。高级外省人吼、哦，本来因是。拢台湾，拢台湾人嘛，但是伊就是较特殊，伊台湾人内面感觉伊的身份无同款，伊较高尚，就敢那过去清朝的时阵，甲清的，这个民国初年的时阵，即阵泉州人嘛是同款，因为有泉州城咧大呢，伊无做工课，达拢有今天的啊，老恩是汤面，台本的汤面呢。啊！那即卖咱台湾是共款食诶。啊，食诶，当然伊军队来了，顶顶吼保护台湾对啦。伊诶退休当然有啦，有啦，拢嘿有啦，拢无要紧。但是你即个较大官遐，你若咧到尾啊咧提薪三二三十年前，吼，退休金真当然，搁较偌侪，搁最少都正好讲。但是你。加到全世界差不多第一名，上悬的，比希腊搁较悬。悬到你无上班，比退休比无退休较悬。一时阵就知影这个问题出问题啊嘛。刷了，大家来讨论，甲你检查对顶摆的这个退休啊，八百八种数啊，在今年，要啊弄死一个嘛。这批。我们七百九十九个啊，系啊，即马剩七百九十九个状。即款代志，你也对即阵人也做出来，也感觉理直气壮，吼、哦！阿 Q， 但是也感觉台湾这个社会啊，欠面，啊，这个问题你啊，即马讲到这，卖搁讲了，讲了就是因为李登辉先生，我感觉佩服的。哦，除了伊民主政治，我讲得较久一下吼，安尼一步一民主政，那无伊，伊拢做十二年，头四年，迄大家甲欺负啊，迄，欺负是相对原因真简单嘛，你都毋是阮的人嘛，正正阮的人嘛，无经过乌水沟斗阵走来遮的人嘛。所以你才拢做，你毋是阮的人嘛，对。不是自家人，晓得吧？自家人，啊，自家人，不是自家人，上来话啦，哎，你啦，自家人啦，哎呀，你啦，自家人啦，自家人，不是自家人啊。当然，你看台四年，那我就得叫都弄了改新了，改新我不都弄别的话嘛？那就安尼个乱个咪先。好，到尾先北大陆出面安尼顶顶安尼咧瞧，好、哦，这就是啊，瞧啊，佫无代志，这厉害，诶，台湾幸福，有影天公伯啊，嘛咧保护台湾。那这款的案件，这款代志，在南美洲，哈哈，迄毋知政府毋知换几个去啊？对唔对？迄球，哎、欸，啊，总统已经这么话，副总统代理，啊，都不懂，因为是台湾人，伊是奴才，啊，就敢那永正皇帝年羹尧，啊，你我本来是我家里的奴才嘛，要何里死掉？你就要去关这个厦门，就去关厦门，哎、欸，这个嘛是国家。呵呵我你还薪水公务员做一个的大军啊，西北大将军呢？嘿，不得了，
四粒星诶象征呢。叫伊你甲规规你甲问，因为你是阮隶属于我这间厝诶，即、這个。这个，迄个是叫什么？青龙，青龙府内面的老仔呀，你害人嘛！虽然恁小妹是嫁我做小三啦吼，正常小三姨太太，嘛是安尼啊？你老仔你那是人，讲较歹听。所以你定规有经过这款的侮辱，这款的制度上的侮辱。甲即个外省人，就是在统治在无知的部族，啊，甲接受这款在统治者，就是伊来这是统治啊，伊袂记讲伊过去甲台湾人拢同款，拢是满洲人的奴才呢，拢袂记。啊，伊毋知影世界新的理论是，你去到倒位，迄、那个所在有山有水有水有工厂，啊，大家甲你。交好亲切，甲你对待，迄、那个所在就是新的家乡嘛。哦，咱这就讲一个不念家乡好，是嘛？受恩深处便为家。迄、那个讲这句的那个古经，唔是文选的，这个，迄小说里面，这姓刘的两个兄弟啊。尾仔因出大水去了去外口，尾仔就过好势，遐个人当地人咧，伊个物仔山东啊都出大水啊，走到湖南啊是江西啊，啥物？尾仔趁到钱，接落一个因老爸老母，新的老爸要嫁新，以后娶落好业要转去家乡买，他们衣锦还乡，即个都要找只收着啊，人事全非啊啦。想想的也是新的所在，迄、那个所在接受伊，让伊建立家庭的，这才是伊的新的故乡。这新的一处就是故乡。那李定威先生嘛是安尼，最佳最活动什么社区总营造了，或、哦、去做什么新台湾人的一个。这新的名词咯，我说了过下面最真侪这个活动，和台南完全顶顶，拜托，我承认，台南嘛可怜的人是侪个要死啊，但是啊退休金还是这军人的退休金，拢是我外省人，特别是公务员，迄是到尾阿边也看袂落，公务员两成以后才开始有农民保险咯，啥物事？以前拢无呢，险。我所在咯吼，因为这个代志，大家险你等于都也无迄个时间，但是伊尽量来希望在外省人，在高等外省人，高高在上的你。拜托，大家拢是人，啊，莫讲你是多难者，莫哎呀是啥物？你搞阮哈，解放者，讲啥物笑话？你下来解放者，你咪在台湾，你唔那个解放者，唔是？你来遮莫安尼高高在上，做一个温州人的姿态，搞阮对待，敢那是汉人安尼，敢那你的龙仔，大家来，所以又发明这个新的台湾人的这个概念。哦，啊，所以就像台湾的心灵的提升了，啊，来改革运动，都是期待安尼。第三，针对中国，这个问题一百年、两百年、三百年以后和平解决嘛，来个选择，现在解决，即马解决嘛。啊，但是你无解决，以前你我当然是徛的，无管我立场，但是徛的。友谊、和平，拢是华人的立场，会使来对话嘛，顶顶嘛。所以虽然对台湾无经创一个独立，咱讲莫讲独立啦，讲一个单独的这个政府机关，无创着主权的一个国家的时候，你要安怎解下去？就是蒋介石、蒋经国，你无创嘛。人要给你机会，你拒绝嘛？
你啊空空也是介于中国人的思想，就是也咧徛在大中国的这立场，大家来拼，拼一个反共大陆，大家来拼一个输赢。哎、欸，你煞袂记？你靠什么甲人打？你啊，毋是介伊无平等的地位嘛？你也是在大中国之下咧拍，所以中国人甲你看作你是内奸嘛？世界国家甲你看作是你根本是中国的一省嘛？免讲什么，你台湾用的宪法、迄制度等等，也是你咧中国的时阵咱即摆用的台湾的1947年的宪法嘛？你看你一个新的国家、主权的国家，你证明你倒位？所以你定规这步也无做较到，但是又踏出第一步，将甲中国是特殊国甲国的关系，这意思中国人听无呢？中国人迄个时阵虽然无像这，伊差中国差公元2000年才开始有影，有一靠自信。这以前也咧。老丁的韬光养晦，一步一步来，台湾敢无拼老命甲伊协助？拼老命，加载，迄是事后聪明，加载有你定位借机用人，要冻掉的，加载，无你看中国人这个。化变就变，人化幻就幻，啊！即嘛台湾就死翘翘，就敢那咱顶摆有咧讲，你若韩国瑜做即个选举总统，你即卖个武汉疫情，你有可能观察阿爷算袂歹，早就沦陷落去啊嘛！你看中国是和平，当年迄个时阵，好、哦，中国专家拢来咯，咱也是安尼两个。开花刷落去，安来来往往刷落去，所以那国民党的人，那不是讲因为是统治者这个身份，不是看不起他人，那肯定啊，感觉中国这是伊的故乡，来这70年。台湾米才70年，水也啉70年，啊！大家打拼啊！哎呦，世界嘛，甲你俄罗台湾，民主自由等等，大家拢有功劳呢。啊！这功劳头拄啊讲啊正清楚，你这早期领导啊，这外省人功劳第一。啊，当然这内面上大，就迄个阵最总统，李登辉先生。伊嘛咧做啥代志？行入民主，即、這个社会吼腐败，唔通有关系哦。刷落只退伍军人等等，大家拢着对，大家都好化，行入现代化，诶，即个民主、自由、福利的社会嘛，建立一个主权的国家，这都有唔对。所以台湾的经济发展，唔通只有中国人以为平以为行，中国人是无可靠。这点，我想伊家对蒋介石伊的这个总统，两个点啊到底，我想对蒋介石是三不呢。中国人用到那没该讲的门儿都没有啊，因为三不就是生意的不。无要见，无要谈，啊，无，什么拢无嘛。三不政策的是。政策。不通商，不通商，哎呀，不沟通，不还有个什么？因为伊了解嘛，伊是本身是共产党读书的，咱唔知。我嘛正了解，我读社会主义，我哪唔知？读劳工劳动社会学的，咱唔知这点人。刷到一堆。1949年摕到权以后的表现，甲今仔日表现，伊多一点有表示是泱泱大国一个气度。伊多一点有表现讲，伊要来和平的方式解决甲台湾的，
伊多一点表示和平的方针，要甲世界好咧。伊多一点表示，多一点，伊好好啊和平、和缓、合缓来建设伊国家。唔是啊，国力大，这手就大，开始咧咧。飞弹了，下面咧做，即马最近北岛卫星要飞去，咧操弹啊要死啊！全世界即马有四个卫星系统咧行，配伊个要死啊！啊，配个要死啊！你们，较差不多啊！你国内唔多，差不多诶，遐物件，遐经济啦，哇！诶，个美国毛甲咱头地讲，甲咱买啦，顶顶人。这是你做，迄卖个讲法啦，这讲个袂做，你个阿兄无无意见嘛？你们照规矩来，唔是啊？你拜托恁家己诶学者、研究者去国外研头地，你拜托在讲华语诶，你从这中国诶大中国、大中华诶这个未来积极供应啊，历史。啊，咱顶摆拢讲几啊百摆啊，个，唔是几啊摆，至少五摆个。中国的历史就是害死中国，中国的古文明就是把党中国无办法去实行。你看今仔日的国民党，看今仔共产党，啊，甲三百年前的清朝，甲四百年前的元朝，啊，甲四百年前的明朝、元朝，所以以前的中国人为什么无办法？同款，实际上拢同款，拢同款的意思是讲，因的字同款，想法同款，想家己同款，想世界同款，无那上尾点比过去搁较惨，过去是空空，叫全世界干那亚洲，即卖呢，伊也是认定也是亚洲，啊那啊个较聪明的就是亚洲，毋是，无至少嘛是。要做亚洲的老大，现在开始走入这个军国主义啊！啊，用的拢是《孙子兵法》里面的，不是叫人家嘛是资本主义呢？资本主义是有资本主义的，即嘛是一个联合国成立安尼，有一个资本主义的运作的规则，著作权 IP、R 咯，等等这些观念。你是从头天呢，从个未见效的方式顶顶的记录呢，哦，在产品有个商标法，有个制作法，有好多的遗憾呢。无你无发明人，啥物发明？啥物出钱要去研究 R&D？ 所以这款物件，伊拢无咧注意。所以你家己行的路已经行深了，所以即马我讲倒转来，吼，即个阿辉伯啊，了不起，就是讲伊忍人无办法忍的，外口人甲即马种国民党啊，即话你日本人都虾米嘿，都拜托个，都是安尼才是伊的伟大，一种日本人的精神，顶顶过去日本人，刷到比通底下，刷到两顶的，会被殖民者日本人的向殖民，刷国民党过互你国民党殖民，两顶国民党的身份，底下刷到第五点，佫走入去你的官场南最官，安尼慢慢养成伊，刷过去美国读书。我想美国投资个帮忙真大，可以看一世界。安尼，所以讲，互恁安尼，恁，安手咧拍个安尼，头四年是拍个，就大家拢知影八代，伊们那个来何解咯？什么系顶顶安尼？迄个时阵台湾，我迄个时阵，你感觉台湾大家焦起啊？啊，不过迄个时阵，加在啊，共产党啊，迄边也无力，脑袋就是真好机会咯。迄阵啊，侯伯村遐拢常常拢有迄个战车啥驶来到迄个花岗桥头啦，吼，光复桥头啦，对啊，中正桥头遐，意思讲哦，啥物战车着要驶入来，要对李登辉安怎啦？啊，当话当骂，伊讲伊是日本人，啊，伊本来着日本时代出世的，伊毋是日本人，日本人啊无，咱个时代人嘛是日本人啊。
我即马81岁，我7岁以前嘛是日本人，我有日本名呢，迄是1945年中国政府就是国民党政府，咱讲光复来，我才改做叫做王世勇呢。我过去是迁移之路呢，迁移。迄是1895年，叫做中国那边甲咱灭丧哦。你做礼物送给送给日本人，对不起，咱是因的，不过，是，清朝就迄种奴才物件，奴才甲物件同款，奴才就是无性命的物件嘛。对啊。对对，日本人。啊，今嘛还搁在骂啊。是啊，搁骂讲伊是日本人。未见未着，对，即今嘛，迄过去奴才，今嘛对主人以后，伊头壳煞变作伊过去伊的主人的头壳。听有无？伊会感觉伊是统治者，即哦，啥物骂别人？咁啊，奴才奴才无死嘛个物件嘛，哦，所以像我即摆伫遮咧讲谈话，你哪会想到？阮妈妈3年前过身，我甲伊讲话拢日本话甲谈话，热热个。啊，有当时因为伊学伊嘛学中国话嘛，吼，着北京话，所以有当因为伊所以伊佫学北京话，要甲伊孙仔讲。所以阮3种话基本上谈话甲日本话，台湾上对日本话啊 OK。像我即马嘛是遐真侪物件，厝诶一寡海产啦、咯等等，敢若遐，后尾叫我搁烟灰缸啊，啥物虾丸，我们怎讲？讲袂出来嘛，是啊。你去剃老店，你讲我要剃海卡啦，啊你若讲你，甲伊讲伊才比才讲着侪，你若讲海卡啦，你着足好讲。对啊。虾子。虾子。虾子。虾米咯？我讲。客气在那个哦，洪老母的命令就讲，爸爸的洗米都切了清洁，刷得干净啊，对不对？哦，即马就讲伊个李定威先生功劳伫遮，甲咱无浪费哦，所以叫做宁静革命，甲带入去即个民主、自由、开放的社会。我有一寡未见晓讲，嘿，迄是叫经过先创的。啊，大雷米啊！拜托，经过迄个时阵，这個、人我佩服。知影伊大概无偌久啊，伊若无经过开放什么党禁咯、乡禁咯、什么报禁咯，无经创的时阵，伊后年当年也是国民党，国民大概死啊真歹看。我头拄有讲，迄个时阵你若无拄好的时阵有两摆。我知影是两摆，到时大家受不了啦，无办法。到时咱就地头粪箕拢夹出来，菜刀拢掰出来嘛。没意思啊嘛。地头病拢夹出来啦，就安尼尔。啊，所以李定威先生伟大的家，所以这人得到人的佩服，还是在家。我当时在佩服因嘞。从侯伯村提掉了后，我才轻轻解脱。啊，嘛，等于伊只，我嘛配合到，伊个手段个好，伊也会晓用呢，用这中国人个这个这套手段办法，啊，这有影。高招，这高招，哦，啊，这个侯伯村大人叫侯伯伯，迄个外省人拢叫侯伯伯，那咱嘞一寡，伊人袂歹啦。袂歹，意思讲我也真钦佩伊。伊死都无要去中国。啊，偷偷去，咱唔知啦。啊，偷偷去，大概买啦，买到下流啊，安尼是啦。啊，伊咧看报纸内面，伊咧讲嘛，讲因为这过去敌人，即马甲即马伊也对待无好嘛，我咱就去，对。哎，你若讲是离不开我去。去大陸去參觀，去中國去參加迄個做友好的訪問，佚佗我攏大贊成。在民間嘛，你軍人、特務，我幾個特務的朋友，走去啊，啊住喺遐，佮帶遐的查某，我哩台灣的特務的啥物件攏開開啊。當年經過3年後，軍人，迄是台灣人的一個。这心不呢？咱，你就是台湾，你代表就是台湾，台湾2300万人呢。你为何而战？你为这呢？这块土地，这人，这内面大的人呢？
你是阮的这个，你若死，阮就投降安尼。上好你唔能死，啊，阮尽量互你穿水水，笑嗨嗨，但是你甲好好训练，拜托的，一日用个拍十个人。你是阮的精神啊，世上上尾啊的这个支柱呢，伊大条啊呢。你啥会使？你一生的中文，你啥会使走去啊？你该离下我地，这拢乱。所以我伫本电视台有讲嘛，咱的教育呢，好，即马到到大家咧骂你。李什么？叫去迄个一张啊？啊，李远哲讲什么？课纲，迄我有影，我嘛家己拢看过，哦，顶顶啊，但是其实伊是干那讲一个迄个概念啦。对啦，概念。好，即嘛，我有看一篇文章，好拢咧怪伊，讲是伊一手咧推动，哦，哎，我看看，绝对是迄个高级外省人。啊！迄个我嘛唔知，什么好顶日本安尼，哇！伫网络安尼传染，伫什么什么日本，好大你唔着讲你是啥人？啊，拢变名，拢变名迄款。你好大你唔讲着，你住倒啦，倒一下毕业的啦，大家小查就知嘛。啊，大家好大啊，欢迎大家有时间坐啦，来你这电台大家来编嘛，啊，讲舒心嘛。啊，安尼李登辉先生上尾第二点。咱咧讲民主用第二点，就希望建立和谐的社会。第三，甲中国啊，咱华人社会建立一个，咱大家为着世界吼，大家来拼一个，安尼先。你个想法没？中国若卖像即马安尼先，即马安尼先，你看这个世界不得了。啊，即马一讲啊安尼先，中国也有可能的。叫我个人的看法，我也算袂歹呢。过去我讲伊分做七地，所以讲伊差不多2030年会崩盘。哎、欸，我讲话我才变做网络啊先呢。我问你，我就变做网络啊先，看法是安怎？我感觉足准哦。足准啊！你看你为开始来遮讲话，故作侪代志，拢一拢足明白啊。我才拍摄呢。啊，所以啊，免惊，这个中国这一个拖无几年啊，你去看嘛，这代志拖无几年，因为伊犯了基本上的大问题嘛。违反人类的迄落。对，生存的问题，甲这个发展的问题嘛，甲交往的问题嘛。哦，伊毋是咧，中国甲台湾嘛是同款，台湾拢抗议，毋是咧生产一个独立自主。有责任感，有荣誉感，哈，哈，有能力能解决问题的人，对咱的小学教育都不是行这条路。所以第二，伊有一个 communal spirit， 有一个社区，我伫遮就是遮，所以我要求合作。啊，若无要合作，会使咪家己一个拍拼嘛，无问题。实际上，大家合作，你都合作，因为真多代志，毋是你个人做起来，所以你个人起来上头，你嘛着人带好，大家合作好。第三就是世界都和平。我即阵要加两项哦，气候都唔能乱变，就是生态，一个垃圾个问题唔能乱来，啊，这乱来拢是咱人类家己乱来的嘛，人类造成的，造成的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说到第四点，无啊，到了各家的位置啦，第四点就是国家去做啊，地球嘛是有一单，无去嘛。我讲话就是啊，那反扑，大自然蛮反扑嘛。你讲安怎性，蛮是直直污染起来，较慢啦，你啊嘛，哦，啊那像这个速度是差不多连200年嘛，哦，差200年左右啦。无话久，哦，差不多都大概都大问题啊嘛。我最近真爱看科幻的小说。啊，电影啊，我嘛老知影，迄个差不多1000年、2000啊，人类会变什么款，等安尼是。啊，所以你若看第四项，就讲第四项的教育啦，
科技人较慢一些，对不对？还是较人性的，比如你 AI 做出来遐机器人，做甲想过亲像正是人的想法，即款少年的较袂爱娶某，伊要娶一个 AI 某 ，AI 某，对不对？即款讲讲迄啰，迄个。迄落订单迄搭来讲，做袂赴汤啊，汤啊卖人啊，一身迄落机器人查某，一身卖6000块的迄落人民币啊，一身讲6000块，讲啊，讲做袂赴汤啊，够钱啦。安尼，我建议讲，对中国的女性吼，较恁就小好好啊，较谦虚点，了解恁的。啊，无你拼袂赢机器人。啊，无你拼袂赢机器人，厉害哦！我问你。因为咱遐做机器人做打包嘛是使，安尼都钱差不多13亿、14亿，平一个，免30年就变做5亿起来，都救起来。所以讲到遮来，就是我对一个阿贵伯啊吼，真大个尊敬，啊我嘛真欢喜，真感动，遮侪人吼，安尼你去甲去甲。悼念哦，啊，遮侪人嫌过去国民党哦，遐个人真侪人过去国民党。不管伊是为着表面上的迄落，还是真心要去迄落，迄反正人就去啊，就对啦。真正我真正，大家拢来，有影，大家看出这点嘛。啊，遐什么社会网络遐，哎呦妈呀，你好大，你讲这是名出来嘛？你是啥人嘛？卖多安尼呢？自由安尼吼，安尼咧讲遐有空无损的，毋是对毋对？啊，你国民党实际上国民党袂行啊，今仔日你若阿辉啊，第你无甲阿辉啊赶走，或党籍佫甲摕走，你国民党袂败啊，安尼是呢？啊，所以想安尼做，哦，反正要姓连姓马，大家心内拢有数嘛。恁即阵人，恁即阵人，我着根本。能讲，啊，大马恐怖的写是日本的啦，啊，中国为什么目，中国为什么北京为是目光如豆啦？目光如鼠嘞。鼠对就鼠。喵气也气呀、啊，目光如鼠啊。小蛋，喵气的目睭暗时看会到，嘿、哦，小哦，不得了，哎，你目光如鼠、啊，暗时如豆豆豆豆豆，你卖啊，你什么如鼠？你难看人睡觉，你就欺负人，袂使。袂使安尼，吼、哦，这是今仔日呐。第二段，我想，我会使阁讲落。啊，当然会使，拜托你讲，我听甲戆戆。我听讲，你台湾这个社会真趣味，你最近看吼，咱从这个年龄来讲啦，我感觉对这年来看，像李定伟先生了不起，啊嘛知影讲，伊迄个年岁人，看。即、这个国民政府家己的，咱个过去讲，都对家己的政府设上台，因，都一定会是甲我的老爸一辈的。你看卖，来以后嘛是做奴隶，所以去，伊有办法生存的，也维护日本为国民政府来，所有报纸、印刷品。拢个动起来呢，对啊，这边变唔捌字，啊，变文盲呢，文盲。我爸伊拢变文盲，拢变拢教育程度讲不识字啊，拢变文盲。这个社会，你看说你即马90岁以上的人，别家国民党有哪咧抗争啊，或啥物拢真悲情，真悲哀。哦，咱个看过去历史上面，啊有出几下较巧，比如讲高玉秋啦，吼、哦，啊那无的时阵，大家拢是支持国民党嘛。哦，咱讲较讲迄对个半山支持交办。哦，我就报嘛是无个，就是那你同伊讲款，你无表面上啊，实际上无真正合作，吼、嗯哦，啊才慢慢啊安尼个开破好听、嗯，一步一步来，所以这款人。厉害，无经验老费。有法度家己性命保存嘞，啊，搁有法度做代志，啊，你着足牛啊！哦，这佩服佩服佩服。啊，所以你甲看，台湾这个社会开始，你党外咧拼的这阵人，海外好，国内也好，你看，拢超80岁以上的人。对。80岁以上。啊，所以讲，再80岁有几个啊？
是咧阿扁诶时阵，也留了有做着最上来推动，但可惜八年。啊，阿扁迄个时阵，即个啊，冲甲就想方向也留了啊，当年最强的代志，我真佩服。但是，即、這个经过迄个时阵，国民党诶势力也上大，吼、哦，刚刚武装啊，你听，佮即卖也咧武装，佮即卖也咧武装。对啊，我 IMG 啊，正在进行。我头看到咧，那有甚物实质影响力？我话那安尼先害咯，啊那照这理论佮扩大，啊有即个 chaotic， 即 chaos， 即个甚 chaos theory， 迄个甚物呀？即个理论内面哦，即个蝴蝶效应，哇，啊美国人。即马死啊，着阿扁来分析哦，过去伊唱无好势，是蔡英文来分析，那实质影响力当然有实质啊。经过蝴蝶的效应，这个理论对不对？乱来，所以这种实在80%以上呢，也留了接到日本人的教育，有啊，这些人有影是半因，差不多较坚持嘛，较高一点，一定要对，啊我是迄内面上少。讲话啊，搁有责任感，搁老实话，啊，真诶在讲。也无接，因为中国教育也毋是真深。哎，对。啊，你80以上来，即75岁嘛会使咧，75岁较早65岁中间，对迄个上较乱。迄时阵咱诶教育，你各位也知，都开始啥物哦，讲台湾诶着修理咯，啥物下顶顶安尼开始，刷到搁60岁以下哇！65岁啦，差不多65岁以下才少年呢，甲差不多50岁，这拢是，无管你是外省人也好，本省人，这是啊，刷到过经过20-30年，这个社会慢慢哦，尤其对中国大陆来台湾的，刷到去对缅甸的地区的吼，啊，这个什么黄金三角洲这边的毒品的，这等等拢来海外的，大家来转来，摇啊，这群人呢。都国民党的统治都好势好势，国务做这个主导的，刷落去，这个电视的单位，这个电视也愈来愈少，哦，你通袂叫，到即马哦，单位也袂产生哦，所以呢，法律统治台湾话，噶啦，你嘛台湾话，台湾话的语言哦。即马台语毋是国家的语言，到即马也未出呢。系啊，迄就是你看嘛，即个嘛是，第二次革命，对，你认为是第一次，第二次革命嘛着处理的代志，嘛着处理的代志，因为啊，即咱过去有讲过，咱拢莫阁直接讲，对。所以讲65岁到差不多50岁，吼，即拢是中间的国民党。你注意来看，啊，即个人咧讲话。我的看法是10%差不多60%，但人台湾话嘛讲啊很刁刁，像庄脚人嘛讲啊刁刁，啊像啊哩哩啦啦，啊尤其袂晓讲嘛爱讲，表示伊会晓讲北京话。啊，我有呾。讲起来北京话，我讲到足歹听。讲啊，我安尼艰苦到要死啊！因为我有呾伫台北市内面啊，去庄脚呢。看遐阿婆啊咧讲即落话，哇！甲伊孙咧讲者，啊无咧，啊看遐冻，啊就是迄个时阵咧，教育之下，伊感觉讲这无讲这会危险，无前途，无前途嘛。系啊。哦，啊嘛。伊孙，我较早读册时，未晓讲国语哦，去老师拍老师关。即下阮金孙咧吼，我若无较认真来教，后边佫行教同款的路，所以讲我找安尼来教金孙的来讲。来讲北京，这就是侯伯伯，伊可惜已经咧天顶还是地下，我是唔知啦。伊可能，伊无可能了解。伊若去天顶，叫无可能了解，哪会像我即款的囡仔，哪会咧厝的入，老爸老母都甲我讲日本话。希望我出社会，阿爸读书，甲日本人拼一下嘛。我若讲台湾话是，伊就知影我是台湾人啊嘛。啊，就知影我是奴隶啊嘛。啊，至少嘛，表示。做奴隶，你也知伊嘛，想要甲尊敬一下，惊我的这个武艺偌好嘛，本领偌好嘛，同款理由嘛。所以65岁你甲50岁你甲注意甲看，哦，啊，即嘛制度也好，
蔡英文大总统好命，即卖用的，伊的伊政策都安尼，外省本省的什么的合理的都用啦。啊，所以伊都要为了这阵安尼，伊读读安尼安尼，比别叫啦。所以用的人拢奇奇怪怪的人。阿三，我唔敢安尼讲啦，伊就绝对真拍拼啦。啊，所以伊的你的出身你甲看就知嘛。公公务是下下级的，来自哪里呀、啊？系、啊、出哪里呀、啊？伊拢话系家己嘅名门啦、啊。伊若抄我，就是讲抄我，遐袂晓讲，生出字无我遮水难呀嘛。出来30%，你来知伊当人，无可能嘛。伊个趣味个，啥物拢拢是伊即个厉害，超60多岁，到50岁左右吼。要说你这，我回憶啊那一下，一下说的不是隔壁啊，阿边啊上台以后开始建立这个台湾的教育工作，就杜正胜了后吼，都有一个起死回生的感觉。所以有迄个教育部长，就杜正胜做了上届有成绩。这点未使。那我的看法啦，因为遐我昨仔加出来，你的看法我唔知啊，但是我感觉同意，因为伊嘛是我历届内面几下教育部长内面我真钦佩一个人，下部佫比我较好，是啦，安尼我刚才咱袂少量啦，哦，袂有这顶大功劳呢，对，啊，伊下部无我佩服吼，啊做人也佫较佩服，哦。对呀，开始的时候，另外遐伊呐，开始都有这个台湾那个思想，天就都太阳花运动。但问题你讲，你再问题你讲，即马十岁以下个还袂出世的，即个呢，伊当代社会的国内国外拢无共款咯。喏，咱凊彩讲一下，国内那死咯，因这工作人员，咱老阮这老辈呢，一个人就饲几个人啊。敢那一个人就饲差不多2个人还3个人嘞，吼、压力是足大嘞。第二，台湾的经济，因为咱 AI 呐做无好势，还是适应未好势，还是外劳未来个未好势，还是等等安尼是，咱的经济永远继续无。啊，咱的经济呐，照咱即卖蔡英文总统嘞2+5等等，那成功。假货，但是我看是富货，大家拢要插。重点几项有咧做，特别是台湾的经济，你着行入中小企业为主的这个经济，你有咧替伊想无？啊，刷落去，咱台湾人拢安尼坐厝的咧等政府啊，等你有啥物意见，我安尼无落去咧嘛？啊，你这协会，你这工商会、工商联合会，恁坐怎样？坐咧看小说了，坐咧玩手机是嗎？对恁有啥物意见？丁丁有啥物意见？卖大家一步一步打，透过大家讨论，透过读书、知识、研究去留学也好，还是外国人来，我顶大家拍拼哦，也唔知。所以咱今日讲这条啊，世界会变个啥物款？对啊，我才会惊一件这事。中国是即卖的中国，还是变作几啊地的中国？绝对中国，我的看法，伊讲要叫2049，建国100年，建国100年，无可能，我讲也无可能，我王老发先讲一摆，我都拖刷了一阵，无可能，不17年，个27年，无可能。无可能。你讲什么进程啊？你进程，你讲什么进程？啊，所以伊会变成什么款？你想不知？无可能，我让你一个中国。拖沙到49年，无可能。佫那拖在前呢？拖沙到一个中国，哎，这中国拜托嘞，迄是恁的主人嘞，汉人的主人，满洲人嘞，20几万的满洲人联合蒙古人，甲你统治的呢，拜托的，蒙古。联合起来，你甲你通知你几下个人？啊，这个人过去不是一个国家、一个民族呢，这到时拢统一嘛。所以嘛是今麦你共产党，你惊西藏老百姓惊到要死啊！你惊这维吾人哈、维吾尔，你惊到要死啊！原因在这嘛，啊你那我惊蒙古人，同款嘛，啊你是欺负你外蒙古，那个外蒙古你剩下个要死啊了，
你是咧求，但是真好讲，伊爱控线、控散、控啊，各种控。啊，你本来你哦，伫遐才四十万人咧，中国人人个你搬我倒来嘛，无爱互你入去嘛，你到入去才变做你个，对不对？你全要共食嘛，你脑分内面，中国人历史干那是统一。啊，若无统一，就是分裂，可怜咯，都分裂。你唔听我的，我就甲你抬。哦，你是不然嘛？你咧讲虽然你农业民族，但是你叫遐游牧民族，甲你打架，你嘛是拢唔是好人去啊嘛？啊，过去历史就是安尼啊，过去历史是安尼。希腊帝国以后，到罗马帝国，罗马帝国了以后，就变成乱七八糟的，吼，两千几个国家，啊，开始才个民主国家才变个。那是十八世纪、十七、十八世纪才开始起，对法国开始啊，啊英国，是咯，德国啊、意大利，迄十九世纪啊呐，一八六零迄个时阵才爬起来，那美国嘛是安尼，迄是拢近代代志呢，啊近代这社会较开放嘛，拢无共款，中国人也无学着现代代志啊，但即卖也无啊。呀，这都拢。你看人美国才起来偌久尔，人都今仔日就安尼。啊，你中国人号称的，号五千年啦，吼，阿麦阿麦年纪三千啦。你这最多，我今嘛，今只买了三万多年的海地球。海地，这点我看还是安尼先啦，是水尾。水尾多年的海地球。所以，这个未来你三十外以下，我今嘛是有影，嘿，我安尼。我死的时嘛袂啥放心，不过出差不少，我无我的代志啊，迄领导的代志，我那在边啊念了个闽南嘛土呀，恁家己都看，世界是变做安尼，中国唔只变做贵个中国。嗯，我只要伊呐，算是大棒啊，一个长期抢过吼，啊遐一个位遐就成就一个国，啊抢位遐去遐佫半个，佫一个国。嘿，三峡大坝绝对会解分做几落个。好，你比我更较厉害。我拢解想好个滴。迄只三峡大坝。那挂起的时阵。唔是，也问题也足侪的，你唔知道，因为中国人是要阿爸咱怎么讲啊？哦，还是无可能个一条。无这个这观念，中国大概是过去华北这边啦，长江以北这里啦吼，安尼嘛较好嘛。中国人有我过去讲嘛，分做几啊国。你中国人，你从来你都无这个合作，无这个尊重，这个历史上拢无，是都要共食嘛，啊无就去互食嘛，这款的是真可怜。所以因为你的教育等等啊，你刚才听的。孔子讲的话，啊，新的理论拢无嘛吼，即咱莫阁讲啊吼。所以经济非洲呢，八个协会，啊，大家都在起来拍嘛，吼，矿产遐尼丰富，哦，啊，人过安尼，泉州过安尼啊，泉州过安尼啊，最对。啊，欧洲呢，吼，你看咩，即马从这个德国啊，也配到要死啊，迄个麦克尔本来是一流的人才，即马就是伊的。也顽固啊！也这个那个那他搞电国国安尼，恐怖的安尼，顶顶。伊还比个用华为咯，什么个中国顶顶，伊也唔敢入，都下这个决心。我参照印度的那个摩地，伊遐尼啊有架势。我伊也未认识清楚，哦，伊也咧想伊个国家，伊个国家德国一年。会当挖靠，中国上是伊个 number one 的这个贸易王国呢。哦，恁讲啥物？敢那伊个汽车，德国的汽车在中国，迄是一年赚几亿美金的呢，啊是欧元呢？迄个豪华不常在理论，伊拢无去想到。伊啊哩，我最近敢那有较好一些，最近澳洲嘛，看电看惊崩起加债，有390，这个750万的这个贷款啊，是这个奖金 grant， 开始要帮忙，啊，这帮忙嘛，只能讲下开始的国家贫乏到要死啊，国家唔知好势，咱嘛只能拜托。较团结一个啦，澳洲就团结起来，团结之后，因的文化吼，因的这个制度之下，伊用的
扮扮演一个，一个在世间人在乱的时阵，会一个较公正。有啦，康贝尔都有一个国家去拜访，伊行过，拢即马拢要截肢甲迄落。阮咧读书的时阵，过去咧欧洲读书的时阵，欧洲人咧，比如说德国戴高乐，就咧讲这个理论嘛。用全世界变成三个国家，用袂使互美国甲苏联，美国甲苏联的时候，两个的时候呢，因两个若讲错，啊，就世界分作两地啊咧，对不对？嘛袂使互一个国家，互一个美国或者苏联，我大家拢做伊奴隶啊咧。所以绝对着第三者来扮演这个中立，安尼小，咱的英文话呢平衡啦 ，balance 角色。这伊个理论里只，迄个时阵伊就期待，迄个时阵拄只，啊苏联拄无啥拄好，伊只中国，哎、欸，你咪小爬起一个，哦，啊期待讲日本啊，你咪爬起，但是拍坏日本啊无可能，日本啊你甲美国斗阵就好啦，哦，啊即嘛迄个时阵苏联，迄、那个中国甲苏联对咧，还无拄好，但是斗阵啊，伊讲哎呦，中国你小爬起一个啦，那无拄好呢，变成世界五个国家，五个强权。这是在德国当年足出名的理论嘛？是不是嘞？我过去六十年前写过这方面的论文哈。啊，论文那面不是博士学位哦。澳洲以法国为主。咱来建立一个世界安尼的卫视台。啊，我能当年也照顾非洲，因为非洲是过去的殖民地嘛，也要想外国，想我要去非洲哦。所以你个代表你自己创这个，计算机，自己创，不爱参加这个英国的、美国的、法英国的，我自己发展核弹、发展飞机，自己创，都选观念里只，哦，我嘛是期待安尼。对哦，世界和平有几个大国，真正负责任的大国，不是像中国这个傲塞、闹塞，都是乱来乱，并且要统治全世界，哪有这款大国嘛？未见未识，出头天蛮不光的。哦，咱来负责任，为了世界和平，迄就是真嘛。那无，你那这个大国搁在硬头。对，即卖川普嘛，伊个毛病两大毛病，一个毛病上就是，哎呦，什么？对，甲即个 EU 甲欧盟开始也未啥拄好，你交钱无交，什么？我话算算点啊，交费用无交咯，什么下咯，等等安尼先，所以巴黎什么会议你也提出咯，什么？大家咧感觉，世界。真无容易的，这个国际组织甲这个秩序，我得退出。你安尼话题就提，我话你敢那搞伊哪呢？哎，有影搞伊哪？嗯，做生意的，用做生意的角度来看。所以我今日讲到这，就是上尾啊，就是你认为这个前总统有影？你比我较大。会钦佩，啊！我应该熟悉，这是我对了不起。哦，伊嘛是要啊，伊提来以后，这二十年，逐天嘛咧想要安怎甲台湾创好。你看创什么？哦，伊个别人发动什么自由会、所谓民主协会，什么个，或一个研究，一个综合研究所、地壳等等，了不起。哦，真了不起。啊，所以。今日有这个影星吼来再来报道，伊这个也来个比较敬业者吼，啊对，来亲自介绍安尼。哦，讲亲自嘛无啦，真正对啦，都较亲自些啦吼。啊，所以去上尾也期待着期待，伊要求的，伊期待伊这个台湾人的，甲中国关系吼，哦，所以台湾人的早变成一个国家，咱来参加全世界嘛，哦，唔当。即个国民党，你们对嘛较知影见晓一个，迄是恁两个老将的安尼，你共害啦安尼，人机会互你，你阁卖，啊，即摆你阁在那上嘴念，但嘛较差不多，较有量，无较知影见晓者，较害见晓者，对。啊，即摆过咧共骂，哎呦，即个骂你顶鬼啊，骂啊，较知影见晓者，安尼了啊，啊，所以上尾啊。少年家领导的代志，领导的代志拍拼咯，哦，啊，若需要帮忙，你来甲阮
即八十岁以上讲嘛，哦，啊，若无像你呾啊，到时我想是65岁以下即阵哦，国民党培养者，嘛是好人嘛是有啦，有较人数较少啦，尔嘛，嘛用去找因啦，吼，但恁真是找是大概50岁、40岁遮个，遮个20岁啊，拢。啊，佮因老爸愈来愈艰苦，因为人口愈少，啊，咱的岁数佫上重，吼。恁大家都怕啦，吼。因的负担会愈来愈大。对，迄就是，恁都怕病啦，啊找啦，要来，咱的台湾出生，大家拢会使佮请教啦，吼。啊，空间十年啊，阮都无伫个嘛，我建议你找70岁以下，你去找刘台长啦，吼，伊也少年，对吧？这么在东庙的局面，你办一下。两年前，两年外前去看会伯，伊就安讲伊咧养和牛的代志啊。讲咱台湾啊，将因的迄落三只的和牛吼，啊，本来伊迄和牛伫三只，啊，尾啊，咱遮就无伊远去嘛，啊，就日本人家。家己掠过迄边饲，搁家养壮起来。哎，怎啊去看？看讲尾仔讲，伊去日本的时候，看到迄份讲，啊，这着阮三姊的啊，哎，搁家买几啊只回来。怎啊伫遐咧？亲眼看来啊！嘿啊！种安，哎，伊若看到阮安尼，着较紧讲迄啰和牛啦，后边的迄啰经济啊好啦，后边的迄啰前途啊好。你看伊安尼，伊还搁伫遐咧开拓新的。哦，无甲台湾的后辈安开拓新的物件。我甲伊见面几啊摆，我要求在你咧讲话。哈哈哈！我变无客气，拜托，你稍等一下，我有听。阿姨就偷偷都说话的。阿姨又甲我笑，就笑个。哈哈哈！对啊。所以讲，咱用欢喜快乐的心情啦，互阿伟伯啊，暂时去遐休困啦。啊，也免互伊看到咱遮遮尔复杂的代志。好在我等下边来去。嘿啦，嘿啦。好啦，吼，好啊，咱今日感谢王教授吼，啊，甲咱讲啊济安尼吼，啊，咱做阵少年阿辉伯啊，咱迄啰《千峰之歌》，咱着加减听一下安尼，啊，你着袂遐艰苦啊，好，感谢各位。找回诚实甲廉耻心的价值，才会当救台湾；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价值，才能够救台湾。